第三个大改版的重点叫做区间撑压。区间撑压如何让你在盘中快速的判断撑压？撑有两种做法。第一种，我们有了支撑之后，支撑会有两种可能，一种叫做回到支撑之后有撑，一种叫做跌破，支撑跌破。那压力也是，当你遇到压力的时候，它有两种可能，一种就是遇到压力有压，就比方说这样，压力在这，有压回来，有压又回来，有压又回来，有压又回来，然后嘞，这叫做什么？这叫做突破嘛。所以第二种叫什么？压力突破。支撑也是，比方支撑在下面，有撑又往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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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这叫有撑。可是如果往下呢？跌破的支撑叫什么？跌破嘛，了解为什么？是这样子的一个思考的概念。好，所以 Boring 就利用这样子的一个思考逻辑来写了一个这个简单的判断支撑压力的这个功能。但是呢，因为是很简单，目前还在一个雏形那可以大家用用看，未来也会不断的像那个警报器的强势族群一样，不断的有 2.0、3.0 的这个持续的改版所以只能参考。重点还是要自行判断还是要自行判断只能参考。好，它大概是长这个样子。大家有看到吗？在这个线图上面会多了一个区间支撑和区间压力。我先跟大家讲一下概念，概念就是以这个大量作为撑压的一个这个概念来去做一个撰写所以你会发现它一层一层的会往上会往上像阶梯形状的一个，然后有撑它就往上有没有？这个有撑嘛这个大量有撑它就往上大量有撑可是大量到这边跌破了这要小心类似这样，它是一层一层的往上做一个这个行进有点像是阶梯的概念阶梯的概念作为一个区间支撑的一个判断。好，所以像这里是5分 K 的区间支撑，这边是60分 K 的区间支撑目前只有做5分 K 跟60分 K 让大家在盘中喜欢做比较短线的战友快速判断用的。为什么只做短线原因是因为如果你是做长线波段的，其实你支撑自己看就好了，你有时间看你不需要去靠软体辅助那盘中有的时候因为你这个盘中速度比较快嘛所以你当然要越有效率越好所以靠软体稍微辅助一下类似这样子好，那我们来看一下区间压力区间压力是用另外一个颜色做显示一样它遇到大量也会形成压力遇到大量会形成压力那有没有突破就不知道有时候会突破，有时候会遇到压力就下来类似这样的一个概念类似这样的一个概念所以它只是一个帮助你判断这段时间这个大量压在哪大量撑在哪就是一个这样子简易的工具而已。那因为只有做短线的人比较需要这个快速的判断，所以只做在短线的这个分 K 图上。如果你是看日线、周线做波段的战友，其实撑压你自己判断就好了因为你有很多时间去慢慢的看均线看颈线看大量等等，了解我意思吗？你就不太需要用这样子的一个功能去做辅助好，那这个功能在哪里呢？我一样切给大家看一下好，在这个地方我把这边是5分 K 了嘛那我这边切60分 K 我先把均线关掉大家看得比较清楚我随便挑一档好了挑一档中华画吧今天有个中华画好，你这样子看不出来对不对？如果你把区间支撑打开你就会发现大量红 K D 都会帮你标示出来那你用5分 K 看的话呢这5分 K 怎么因为后面涨停我想说什么是鬼白找一个后面没涨停的，大家可以看比较清楚。好，有没有看到它就往上之后就遇到支撑，所以你看这边有跌破过，然后呢又再站回来类似这样子好，这个是区间支撑的一个这个位置位置来一个判断那区间压力呢区间压力一样你这样看也可以看得出来所以在这边有一个区间的压力在这一条嘛，它的线站的时间点越多的地方，代表那个压力越大。所以以这边来说，有没有这个紫色线在这里站的时间很长，所以它的这个区间的压力就是这样子
哦，那你就知道突破在哪里了嘛？突破在这里，对不对？它站的这个时间点越短哦，代表它是跌破一下下而已。好，所以它这边的主要压力是哪里？是这里，懂我意思吗？就是那个线占据的时间点的长短，哦，还有距离，是这个区间支撑、区间压力主要的一个判断的依据。了解我意思吗？好，比方说这里支撑，这条线是不是很长？哦，代表这个是支撑，可是一跌破怎么样？哦，这边跌破就要小心了，懂我意思吗？那这条线是不是很长？哦，代表这是支撑，那有没有跌破？没有跌破过，哦，那还好，类似这样子，简单的判断啦。哦，当然未来可能经过这个平常的使用哦，Boring 会再做一些细微的调整啊，因为这只是初版哦，第一版的一个概念哦，它可能还有一些这个实战上、实物上的一些问题需要做修正哦。那有这个修正的时候哦，Boring 就会再花时间哦去做一个程式基底的撰写，然后呢，也许就会有这个撑压2.0出现，了解我意思吗？哦，好，那当然，你除了可以看支撑、看压力之外，你也可以同时把支撑压力打开。哦，只是 Boring 目前这个测试的结果，我觉得同时打开好像有点花了，好像有点花。哦，所以就会变成说你要看你自己。哦，如果你是做短线的，那你比较属于做突破型的，还是比较属于做回档型的？如果你是属于做突破型的，也许你就比较喜欢开压力，为什么？因为所有的突破都是突破压力嘛，对吧？好，那如果你是喜欢做回撑回档型的，那也许看支撑。哦，你比较喜欢看支撑，这个没有绝对哦。那也许有人就是两个都打开，他觉得看得更清楚。哦，那我也没意见。哦，这个功能它不是一个策略，它比较像是一个辅助型的工具。哦，它不是一个绝对的支撑压力哦。我先说哦，因为支撑压力其实有很多种判断方式。哦，比方说像颈线，哦，像这个就是一个颈线位置嘛。哦，那这个就没有办法在这个支撑压力这边判断出来。这个主要是跟价量有关的。哦，这个区间支撑区间压力是跟价量有关而已。哦，像这种就判断不出来。哦，所以我只能说这样子的功能哦，它帮助各位的地方是辅助的工具，不是绝对的一个支撑或绝对的一个压力。所以要跟大家先做一个这样的说明。它也不属于选股策略，你用这个是无法选股的。哦，选股策略是比较像是什么？像强势族群，啊，像今天讲到的强势族群，啊，像川军策略，哦，那种是比较属于选股策略的部分。